日前，罗志祥在社交网站分享视频，说妈妈偷偷种了假睫毛，一边看着自己的视频一边笑。视频中，罗志祥妈妈虽已满头白发，但状态很好，母子二人互动温馨。2005年，爸爸因为肝硬化去世，至此罗志祥与妈妈相依为命。小猪在公共场合从来不吝啬自己对妈妈的爱，与妈妈大秀恩爱。在小猪专门为妈妈而出的《罗记客》一书中，更是道尽了对妈妈的感恩与爱。也正因为如此，罗志祥招来恋母癖的非议，更被好事的网友指责乱伦。但罗志祥并未因此而改变他对待母亲的方式，依旧有爱大胆表达，大声说出来，还直言以后希望自己找一个像妈妈一样的老婆。罗志祥出生在一个小康乐队的家庭里，从小就喜欢看叔叔打鼓，父母发现了罗志祥的音乐天赋，便带着罗志祥一起来表演。如今罗志祥的事业是十分成功了，希望罗志祥未来可以越来越好吧。